周润发跟吕良伟只差一岁，不过看起来周润发却比吕年长了20岁不止。63岁的周润发确实有老态了，能断定的一点是发仔肯定不是打针脸。图为周润发三年前在香港的留影，图片来自东方 IC， 这是吕良伟去年10月拍摄广告的模样，整个人依然不减当年风度，潇洒英俊，看起来最多也就是个40多岁的男人。图片来自东方 IC， 而我们的发仔虽然打扮时尚，但满脸的皱纹和花白的胡须，尤其是眼角的皱纹，深深的刻在脸上。图片来自东方 IC， 吕良伟的身材也保持得很好，跟太太杨小娟俩人都显得年轻貌美。图片来自东方 IC， 网友们不禁感叹吕良伟保养的真的是太好了，简直成了不老传说，可叹我们的发仔一脸岁月，让人看了心疼。图片来自东方 IC。